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健脾，台语安尼写，健脾。伤口结痂，台语讲空喙健脾。一般来讲，空喙若健脾，流鼻啊，结痂脱落就算好啊。但是有时阵也好无完全。这个空喙的表面健脾了后，内底也会腐烂化脓。庄脚人拢讲这是金包银。阮细汉的时阵，若是空喙金包银，拢会用针甲人动好破，甲人肉出来，安尼空喙才好会利。健脾的脾、嗲脾，也就是饭脾，也就是锅巴，都是粘在锅底那一层稍微烧焦的饭。本地是无细字煮甲臭干，想袂到真好食。以前的囡仔当做是死手啊，即摆阁有人专门做鼎脾的料理咧卖。这个脾，囡仔脾，也就是囡仔鬼，就是华语的小鬼、小毛头。讲囡仔脾足够变鬼变怪，无怪有一句俗语：要担三石米，带一个囡仔脾。因为带一个囡仔比担三石的米要较甜头。今仔日的台语字。健脾、鼎脾、囡仔脾，实在真趣味。